快赞美我们主耶稣，我们低头来祷告。慈悲天父，我们感谢你，让我们再有一次的机会来到这里。主啊，谢谢你圣灵来跟我们一起同工，帮助我们有激励，让我们有一颗活着的心，愿意来一起跟你来赞美，让我们有一颗爱你的心，愿意来跟随。我们把今天的机会从头到末了，并且祷告奉主耶稣圣名求。Thank you.
神的爱是太阳温暖，月亮放光，他的爱是花香鸟唱，因为爱是火热有希望。天为什么蓝？草为什么绿？什么是月亮盼望？什么是太阳温暖？花为什么香？鸟为什么唱？什么是人活着有希望？3章1-11节，在我们的信息栏当中也有印出，我们找到，我们来读以弗所书3章1-11节。因此，我保罗为你们外邦人做了基督耶稣所成的替你们的道，愿你们听见神赐给我们的国，将关切你们的身份托付。用启示使我知道无用的奥秘，在更多以前也练习过了，你们也就能晓得我深知基督的奥秘。这奥秘在前的时代没有叫我们知道，但如今借着圣灵的启示，我也是一样。这奥秘就是外邦人在基督耶稣里借着福音奥秘。我相信这个诗歌以前弟兄姐妹可能听过，不然我们很久很久没有唱过，我们一同再来复习一下奥秘。Amen.
人所以卑鄙，人心未曾向道。啊，从日出到日落，从短暂到永远，深渊无倦不尽，伟大的人永不停歇。未曾看见，耳朵未曾听见，身为他的人所以卑鄙，人心未曾想到。从日出到日落，从短暂给你平安，耶稣
哥欧文一起来跟我们分享，把时间交给他。弟兄姐妹平安。